大家都知道吧，感冒初期咽喉肿痛过后，随之而来的就是咳嗽，尤其是到了夜晚会更加严重，影响到睡眠，经常会在半夜咳醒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泡水可以再加一味中药，配合射干和金银花，就是红茜草。大家可能对红茜草并不太熟悉，红茜草的主要功效为凉血化瘀、止血、通经。要注意啊，需要对症下药，适合自己的病症才可以。关注左岸讲健康，为你带来更多中药健康养生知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